广贤文，使人一物，千金不移。龙生龙子，虎生虎儿，龙游浅水朝虾戏，虎落平阳被犬欺。一直首登龙虎榜，十年升到凤凰池，十载寒窗无人问，一纸成名天下知。久在寻常行处有，人生七十古来稀。养儿防老积谷防饥，当家才知盐米贵，养子方知父母恩。